副将侯亮公报私人，今朝准备好一根刀牙军棍，预备明朝首当当贼人的辰光，那个松冈侯令靠上，做啥么等儿子报仇？这家伙阴险，不管儿子强抢名誉，错挂这个为人大对付力，因此使用刀牙军棍。不晓得这桩事体受得避免。把了巨龙镇上高楼女手八当小女得上小水，这个八当好。可不管李都亚你这两个的顽淫不法，今这个犯人后令好，逮捕不平，同当两对龙。但是八当晓得这桩事体被要龙头，副将侯亮这个来小人。一当天们高手使用牙棍，要害杀侯令，心里急得不得了。当当当当当当，一口气奔到财房里向，可数侯令后头让你跨地道嘴巴十杠上十杠斗，侯令听我们挨他了。到底就你对副将侯亮，你这个大将少听明不各个种事体，你不管儿子强抢女人错挂我，别去说理，索性听子儿子一米的说。但是你说听我做得起我们靠上，到别去说理，跟明枪交走。现在呢哈，表面上唔傻傻，暗地里用大家军棍，明着假手党，我靠上，你这个恶贼伤人，你为两个大将了。对包当看看这个嫌疑哈，侯亮，你望空少兵为伍，但是你今朝发觉一个报道，我对你非亲非戚，但是你恩怨分明。我也分晓得，但我当天明白，现在将我追，我还能报，不能报。今朝我要追得他，但是我报也还几个人，谁两个差人，犯人得罪，差人第三。第三个就是阿郎的报道，说出来是你不得信，好，那点名臭他。杀敌到最后一个也害死两许多年，大丈夫生不来人，但是心里想气愤，为了不害本人，根本还明着宁空死的当面上下，大丈夫生不来人。对，想了一下，下个报道加分方式。报道看得出各种英勇不害人，看上去不肯追了，并不知你哪个来作业，理要接一牙贴的。后来要求老毕太太立下4封信，一封信下不该来对大家家，一封信下不追兵兄弟，一封信下不是干儿子，我是搞个长女下的样细细。再有一封信下不娘，这个是安慰娘了。大概意思我记得的，我从军闭关一路顺利，现在美好，与往日抽将军讨人军中有力。这样来，如果说周日平生我为主家乡侍奉亲娘。后令这种地方写的，如果还是老实说，娘看这个封信，不是可上是接受。你知道在能我几年哈屁股吧？实心下下新风里带一带巴托两个茶人，非要弄出一送的。我明知是个死了之后，吞到该打马口，官方才是涨一涨，不能运走起。要等娘8年之后，那么关照儿子到闭关，我的孤房不惧为乡，种悲痛。两个茶人眼里堂堂的拿后领踩起来，秋冬不得发秋。
你为啥地不追么三婆害你？谁搞的？你对我看，我对你嘛。一日天分好好解决么子，压力下难困得当，心听小绿一杠一杠，直到东风发来了。只听见火面咚咚当，原来逼鬼副将胡良派一个批将200兵丁大军来，带我说到给打巨龙州花了。100兵丁拿老死去，100兵丁跟着披将，哇！穿过高道，说到威米死守去，那么围过来，所以在往里向的犯人统统害出来。因为今朝是公党，在往一个保党小女在有数嘛，大模样才叫犯人起来等到兵丁当中，哗！那犯人偷出几公众50几个犯人中里头的判处哈。顺带之后令三头破的是逍遥军，但是今朝勾当也遭随意在军。水浪响一副水，靠！临这个辰光，关照拿出30两银子送给报答，是一声雷声再见了，啪！差人跟出去报当小女要靠1日天的。后令等到出来，一路旁众力量里向吹一吹，兵丁地公民，谁到了？马不关走去，西律披将，后律兵丁，当中匪人，再与位于兵丁。匪人死罪为谁与兵丁科学，追得没那个兵丁逼的要盘去口上来打走走。介绍说出来呀，细节。所有的犯人，高老犯人的加入，只有一种声音，叫切切之声。那么犯人做啥个困难有道理的，但是逼归好了当庭有啥个规矩的。当庭我来呀，每个犯人在逼归受党的辰光，也看100几3位军官，给他山林王法，勾勾也打。这问题老有些亲自受到当犯人。但是牛三年纪大了，各种事情不顾着，该把我的老将军人类勾当。哪6个人呢？4个重兵，一个御前通知将王日初，再一个副将侯良。而且当天我来呀，6个人当中顶顶还带着个王日初，3个年纪轻2心还，犯人里受到，犯人100几从来不当足的。现在的身体不好，该当龙青上牛来吃冤枉故事，100几非得不可，但你非恶放来就去，不不入不浪费，也还得是这样的。虽是4个重兵，还是勾勾吃刚道理的。最上面一个副将侯良是个雷些人，犯人里受到几秒当领军，犯人100几谁要看错，100几看我来，那么要考虑心经。假使心经在汉海受了马马虎虎，心经不好，把犯人1米冲上不上，还是100几看我来，你不是想来将他20为年对了，别让我的看上那么的心思。这个一个谁人的人，今在首当不是本人，谁是个好良呀？跟你为你哪边困？想着千里连连出自12心口的从军的逼鬼所杀了，为此要我性命了，来就3个，分来4个。这些的4大逼鬼，你从军所杀，为此了家乡来走上异乡之归。这对为人12一想，哪边困？一路追，我的个怎么说？今天我们都没有命了，走吧，走吧。
规规夫将俺们门口大个升旗立定，好了，众力了吹的两把兵丁好了，2米口水好两万人，只能给了这样追尾可以追究。杀人为于心思罪，这里为人话有一个盲针这两浪像一改，有一个身体不好地浪一手。有个属性王道的了，神代之后令，那让杀死之都比雷的灯红亮入道，凡人大地大二模样来一批文武过有，因为今朝富江红亮逢了有山临济首当个代表有山。所以红亮以上的这样过可以分来，以何个文武过有谁要到？文武过有一到，那么就等红亮升大，一个军粮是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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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登丹以相。喂，胡大将军，何时报我来？喂，大将军。文武官人已经到齐，请大将军升堂。好啊！后令啊，后令，我要看看你哪一个谁对落笔之人，小为人敢当我儿子？官带子归这。请大将军高升。好，郭大这个人身上像比肩立木，气头郭大在一掌。对上像这次武术，对水水，身上一记黑毛，与单位有分的手术。等到扎说的到来啊，起躬身，当着冯将军君。是狗升堂后一咚咚几门开放，官居三品，封这样君，要不扬威，在一边一本真。确实要是能够与这两人我们自家晓得不容易的人，老听讲来晓得的啊，这个神代之水大红包个里头，这叫焚武士。你读小说听得懂，安听几个种小说，因为你是焚武士，从你讲起来讲很多事，啥叫焚武士？上代还有，代创还有。但是副家还有
读书里向13门不结识，神代子里向特别是闭关时个个结识在人。所以说起来都要大一点的读书迷的叫小事读书，那么听上去语境。不过你多听听嘛语境，10个人到底还缺那个。所以月亮老天告诉一下，这个是越说越色的。啥事体嘛，说到一定的年龄，办事不动，要干其他事。哎，我先生，他先生，这个一代大五毛神代是都了很适当，适当于说来才说不动改哈。适当先生出来的辰光已经适当。到我先生每年是昨年一塌八子2当人来说，一个是先生养冰块，一当是415块。到雨说来是已经不来日子，越说越少。来举2个例子看，也因为老先生出来辰光神代是大五毛，哎呀恨得不得了。到雨说来说不动子，所以给地下应有要理会。只要让老先生还是红得不得了，出来的辰光神代是大五毛，到雨说来说不动，还给地下应有牛当成。我师兄杨正用杨正一出来的辰光不得了，手中怕顶天立地，神代子大五毛说到雨说来说不动，给西厢记门开定睛。哎，是被他雨说来这个事了，他二模样就说不动。到现在是真作业，那个一般故事才何一般不大听好，中一代谁人我去他真大听不大，是一要听快点来听吧。这个说这样子，但是去到个中间是非要是一副真的罢了，那么令人。现在富江侯良深入大龙，大啊，顺风大我来是冯将军军御设吩咐，大当相继后。法律吩咐故有天机，要进毛里乡内10刀党一龙相，背着登基洪大将军。将军大将军，将军大将军，大将军呐！大了！呼，这地方如气哟！想耍个枪的，哼！想你既然有三上，只对你客客气气。中尉将军、列位大夫，亲狗两相。至于你，来可鸡麦当领子罢了，可见这傻气。一来一批人，后卫军、小刀水、上枪水、官司水、皮皮水、捆绑水、军老水、豆腐水，因为你是代表有赛，所以各地人才的。10刀党里让相机够后两两相在里攻上一刀出小砰啪啪啪啪啪啪啪，假没生你。等到个别人列后师的后两2张眼睛对准军老水一口，哇！公分神两招，军老水答应一上水里相旁，一个公门。北国人想放一放太到不必，因为5个几个外人5个几道功能，那后两一道罗里的外人谁都罗里一道功能，现在后两一口公文来，不晓得有搞后领的让地基的，小机关里一个考级，考手的位置。这大他第一道公门怒刀蓄力好因为宋将军来和领英语各里周你对我今朝要当上个反人是抢了第一的是刚巧2张眼睛对准军老水看看，安来做个睡觉，军老水低低的4个，晓得那个脾气，今朝要考察这个外人定好，马上就考，所以各位改出来，你这个军老水好，
假使说今朝后令公文了，后令的说，那么后令以上各地为人，昨日全部要考上。要当上的后令，那么后两个的气息啊，还在非拿其他反应出卖的，所以特地拿后令给到公文把了第一的，爱上呢这地当上后令个的气息他对其他反应稍微松低吧。因此低低的后两一口气呀，老比起你都晓得，要当上后领背下第一个，你都把了第一刀，哼，我屁屁不当当，都第一刀，那天天后领呀，后两个对起一步，另外一步的一个想法你都根本猜不到。到底做你的啥么子？好，第一个是当上个预告。我们讲多下军官，一级100岁，2级3岁，3级马上随时，但是呢，到底做的是哦。万一失业呢？假使第一个水落后领当3级考上非要70里，万一3级考不上100级还分析，何况这个叫你水水不得讲比的。你是个上来是当上后领，其他凡人不是各地吩咐固有不是4人哈。后领给人看看身体胃口一拿3级瑞是其他凡人身体比例太歪，高分析。假使你举出来是用毒牙军棍，其实非邪。那么呢，没也没打。事也是毒牙军棍领不领？谁若8个万人事业是领的，那么呢？第2个当上后领，后领后来还要考杀几个，问了当中神不知鬼不觉。这一是我来是有个，那么呢？用其他办法，用3个预告，这人虽怕都必一动。那么当杀人非要去过的去随着当中往里吹到宫门，收罪军委张桂芳一名好啊，是当上个收罪人吧？还是你收罪人出卖的呀？公文高高举起来，带张桂芳一个昏军老师在倒水里一看，哼，张桂芳要让开队的出卖的，可是进来温习。真能保武器，大将军今日对张桂芳2个军老师说到那时，贼人交接乖乖，哎呀，哎，谁叫张桂芳？下人叫张桂芳。哦哟，是我。一看周将跟随不好反应，一看个张面孔还一老王，皮包骨头与病了害。你叫张桂芳？是的。上堂接大将军，小将军都在工地哦。好，来吧。一唱，走过来。下文里反应不当的形容上3多3位都进去。各种身体都到堂面上向，有多少还是拿来考杀，让后两心的。真是盘查一查，都张桂芳进，一门进，当，来上。将军了上的，先人张桂芳及将军可的。张桂芳身不比李阳当场跟到理想，后两外文都无起李阳当场一回到收军的我也一边够来着，
宋爷那里是恐怕隐居开的，张贵芳是大人不够得的，二夫尊用而待的，小子将军才。你看这面孔不当然也是一块的，比包过来。是杨贵芳哪里生是从军到客，而恐击水去。将军，先人知这个，将军用兵。但是今朝对不起，真来怕磨皮人就也难死。好，关将军看你可力，跟着要打军棍，一个是进该打，是下吧。哎呀，将军啊，我也生实际，我实际啊，看不这个贼。哎，小兵王法，哪里不大之？来呀！将张贵芳压下去，与我轻轻地打杀来。是米拉哈廷轻轻叫当在于旁眼睛一对，认真就三级考杀，当第四季是我们服刑。打！跟老徐对阵后两哥哥根本难放心，七杀牌当杀心，刚好三级反三级攻。随后张贵芳从头到往兜里换衬到底让他口子下一下，多亚军棍挪到水里，哈拉过来，请将军你滚！你的无错，大杀过来，哈拉到张贵峰毙了。冯将军与将军在张贵峰引。真正三级考杀，还不是敢比到。每一级谁要当出一个名堂，第一级要拿皮肉当熟，后尾当熟，谁是拿个皮肉当的法子。第二级老波浪向盘再打一级，但要拿皮肉当开。那
那么第三季神级老波龙都要帮了学，继续风回事。关键来让第二季，第一季只不过当说第二季备有继续，现在一季考下去一口一条杠。那么第二季往老波浪想欲用人哦第二季备要继续谁门开老波浪想一记上坡不出血，我跟棍子一头呀血了浪飙出来，男生的第三季温习最容人7个人3季把绿火绿黄一抹没得7个字。好了，各位回将军原来是人不及，当然言比前将军再次你滚人有阿林分啊啊！是绿色的，你的不错，把下去战。棍子手把旁边的军老师突然一砸架，忙老师到招人北堂地上一个哗啦围进去。那汉服仗今朝4个人多了，一打仗已经1个人。要是往地上多了之后，军老师回到堂面上想，这是给他收一个犯人，但是当地的老百姓才回过来看，哇，用过来一口嘛，哎呦！个个出眼里，洗得作业整整一些些，10个真气玩了出来，身辈子后领喊了老忙。张桂芳，大概那个粉丝了，让我们谁的因此谁努来当上张桂芳，你声音一股寒冷，李子就我呀，好，大家跟滚。本人分之一口奶狗对爸爸嘴，而腹里之中这口渗出来的血发黑个好下昏靠上我当你身体不好与病了当上什么的红亮你还是都在跟公靠上红亮我当年你之内让我们是非气说的张桂芳的那富有富水，你哪还是多在中国努力考上？心里想好啊，好了呀，你这来也小人。刚强没得一上来了，这听见李香黑出来，冯将军军日对宋将军废后领。第一个雷打我，哇！我的西毛红亮这给弄我们打进去，挨上弄我们靠上娘里个的气消，对其他军队可以送一笔，毛里香的口奔出来4个军老师，因为晓得那与本子。4个里当老师人美包莫台，谁叫韩令？杀你叫我令，杀你叫我令，谁叫韩令？俺叫韩令。你的韩令黑娃，到来进去，生死过来也想杀。好，
晓得个3多3回。啥么呀？终归死者为其临死个空地，而且心里想语气个比气忙着里头身上吹，口里扎过来谁气谁可忙着里慢慢让去吧。啊飘！什么？第一个过来也如不理他，晓得第三个心里想好啊，他妈的！拉起了预备努力，抢一记一晃，后领一口啊砰！对得了一声，一起打个空。水族来娘来到做不够，一记水不足，赶紧一晃忙中外面军老水面孔上啪！你还说里面出美女。第四个要想攻来，咱们根本来不及在后领走你的不等到东北盘笑一笑，他毛到米浪哈啦啦啦塞进去，四高的一颗，哎呦不好追。不是大白人，这个白人大力多进去。后领到东米浪想来好与不为四高的跟到东米浪都比一了。夯得不得了，后两口的天天上啊！一个中外人看，4个人对付不了，口里连语不为，心里更傲。好，大胆的喊力，立刻击出一分。后领代替口口，有啥都问，要当然当。为问我自在，给啥自在？那女子讲听名誉，我当了一顿，这个名誉我错了罗大。好亮啊！好，我要什么的？不叫我将军，还不叫我老要叫我侯亮来得分叫我阿亮没人向韩林充军必归，以什么计什么？莫非谁日说的既不少将天命女，韩林代保不能同待一顿之事？什么不能把你搞过去，你搞过去，你是讲天女，你们是提弄的大高小的为当了的，大胆的韩林，到此大当，我要报效公党，为当了的人家，将这军备拉下去，与我重重的打杀。原来是他妈的混！一个军老师车过来，背起龙刀，啪一击，后领分地宫，打，谁冲两步，好了，两个军老师跟过来，一个中米，一个雨米，扎入后领是嘿，好了，通到王道里，嘿，全到地宫，神代是后领到地宫，谁让为于谁看？格来么后两去。晓得的日本上坡内将，因此不得你送隐居，后领判隐居为了谁了？眼睛一闭，笨蛋吧！好了，口子下一下的，大家军棍怒到水里，老规矩过不来，请将军你滚！你那个毛虫与我直传的大杀！我来对你口口三级一定要你死！背后两忙忙放心，病理身体好，颜色吉他为过来到后人逼龙高黑一声，冯将军与将军为后领因到底呢，他们跟着来，不一样，明着里有气的。